怎样念佛才得到三昧？功夫成片就是三昧。三昧这个高下浅深差别很多，就是功夫成片也有三杯九品。我们一般凡人得这个念佛三昧是很可能得到的。至于说到四义心不乱，那是念佛的高等的三昧。离义心不乱是最高的念佛三昧。我们一般人在一生当中未必能够得到。因为四义心不乱，见思烦恼断了。离义心不乱，破一片无明，正一分发生。所以生到极乐世界是生十报庄严土。四义心生方便有余土，功夫成片的这是最低的，生凡圣同居土。你要问怎样才能够得到，大势至菩萨跟我们讲的方法非常之好。他老人家教我们都摄六根，净念相继。这是念佛根本的开始。都摄六根呢，用现在的话来讲就是收心呢。我们凡夫这个六根呢，往外面六尘境上跑啊。眼喜欢看，耳喜欢听，都被烦恼习气所转。菩萨教给我们，我们把六根呢收回来，眼不去看外面境界，专看阿弥陀佛；耳也不去听外头音声，专听佛号。这样收回来，一心专注这样就能容易成就三昧。他讲的净念相即，净念不夹杂就是净念。念佛还夹杂着疑惑，夹杂着妄想，净念就不能成就。相即是相续不断。实际上呢，就明了行菩萨讲的这三句，就是大势至菩萨所说的。他把的话换一个说法，不怀疑，不夹杂，不间断。不怀疑，不夹杂就是净念，不间断就是相继，非常非常重要。所以菩萨教给我们，少说一句话，多念一句佛，达得念头死，须入法身口。要把妄想杂念断掉。这些东西是生死根本，绝对不是好东西。